看说明书，这个送气管转接管一定要插在机器上面的。我现在来试一试，拧到底和这个气瓶这一端再接送气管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一头插进去，插的应该是这个内径大一点的头，插到这个里面去，这样用力，然后它有一个声音哒一下，就说明插好了，大概是这样的。但我感觉和直接插在机器上没有什么区别。但是我看说明书是这样插的，那就按照说明书来吧。要就直接放进去好了。那整体的连接就是这样，这是一个简易杯。这根管子前面掉了，所以这根连接管现在也不知道到底有什么作用。直接插的话，其实也不一定会掉，